公爵家长女独占的绝强白魔法，竟然在妹妹身上耀眼觉醒。满堂宾客的哗然声中，备受期待的天才长女瞬间沦为冒牌货。夜深人静时，双脚被铁链锁住的少女坐在窗前，察觉到有人正在靠近，伴随着一声巨响，埃尔登公爵府的大门被瞬间轰碎。惊慌失措的公爵还没反应过来，神圣帝国皇太子卢修斯就已经手持长剑，踩着废墟强行闯了进来。公爵试图拿规矩压人，大声质问卢修斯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卢修斯根本不想听这些废话，冷冷表示自己只是来带走家人的。面对困惑的公爵，卢修斯直接命令他把利奇还回来。公爵立刻愤怒反驳，坚称利奇本来就是埃尔登家的女儿，当初分明是卢修斯强行把人拐走的。就在两人僵持不下时，楼上突然传来了女孩呼唤卢修斯的声音。利奇正趴在栏杆上笑着看向下方，利奇毫不犹豫地翻过栏杆，直接从2楼跳了下来。卢修斯急忙冲上前去，稳稳将落下的女孩接进怀里。面对卢修斯焦急的询问，利奇搂住她的脖子，笑着抱怨她来得太慢。这就是被当作冒牌货的利奇公主与被称为灾祸的卢修斯王子一起夺回真相的故事。在魔法名门埃尔登公爵家，代代相传的特殊白魔法永远只会由长女继承，而这一代诞生的长女正是利奇。年仅9岁的利奇就已经熟读各类复杂的学术书籍，甚至在理论上能把身为现役魔法师的家庭教师驳倒，是公爵家备受宠爱的天才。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了呼唤他名字的声音。母亲带着妹妹赛丽娜走了过来，严厉训斥利奇的举止不成体统，让他好好向懂事的妹妹学习。虽然母亲对他态度冷淡，但利奇依然抱着希望，觉得只要自己学识足够出众，就一定能得到父亲的认可。然而此时的书房里，公爵正脸色阴沉地质问利奇的魔法到底有没有觉醒。家庭教师战战兢兢地替他辩解，称赞利奇在学术上天赋异禀。公爵却愤怒地拍桌打断，怒斥埃尔登家族作为魔法始祖的后裔，光有理论学术根本毫无意义。在公爵眼里，没有魔法的女儿，就算塞满一脑子理论，也不如有点女儿家的讨喜魅力。即便被父亲如此贬低，利奇依然觉得名门严苛理所应当。可妹妹赛丽娜一跑进书房，刚才还怒气冲冲的公爵立刻换上一副无比宠溺的笑容，把赛丽娜抱在怀里温柔哄着。转头看到利奇还在，公爵瞬间收起笑容，冷淡的命令他赶紧去完成功课。利奇只能抱着书乖乖退下。老师见状连忙上前安慰，说公爵只是对他寄予了太高期望。老师拿先祖利修米亚举例，说那位大人也是10岁之后才觉醒。利奇随口反驳说利修米亚其实5、6岁就觉醒了，只是当时的人看不出征兆。老师听完十分惊讶，连忙追问他这是在哪本文献上看到的。意识到自己说漏了嘴，利奇慌忙拿故事绘本打掩护，找借口要去做功课，一溜烟跑回了房间。利奇关上房门，庆幸没被拆穿。但事实上，利修米亚魔法觉醒的真相确实与正史记载完全不同。如今备受世人敬仰的利修米亚，最初其实是个孤儿，世上根本没人了解他的童年。而利奇之所以清楚这一切，是因为他自己正是那位先祖利修米亚的转世。幼年刚懂事的时候，利奇就突然觉醒了前世记忆，庞大的信息冲击让他发了整整3天高烧。从那之后，他便频繁梦见前世的碎片，梦见自己当年在街头流浪，孤零零看着别人母女相伴的画面。前世的利修米亚名利双收，心底却始终渴望被爱。转生成为利奇并拥有父母，对他而言就像一场奇迹。脑子里还带着前世创立的全部魔法体系，他深信自己一定能在这个家族派上用场。为了得到认可，年幼的利奇开始拼命努力，一次又一次拿着书本向父母证明自己。可一次次的尝试换来的却只有父母戒备疏离的目光。利奇这才发现自己全搞错了。孩子不该随意指出大人的失误，表现得过于聪明反而只会招来反感。但前世身为孤儿的他，根本不知道该如何像正常孩子那样撒娇。看着妹妹在父亲怀里受尽宠爱，利奇只能远远羡慕。不过他并没有放弃希望，以为父母只是有些不适应，毕竟明天家里还要为他举办生日宴。而且埃尔登家族长女传承的白魔法，本就是前世利修米亚独创的力量。他坚信只要自己觉醒了魔法，就一定能得到父母的认可。可谁也没想到，在宴会上觉醒白魔法的，竟然是妹妹赛丽娜。父母见状激动不已，可台下的宾客却议论纷纷，因为埃尔登家族有个公开的秘密，独门传承的白魔法只会觉醒在家族长女身上。如果妹妹才是白魔法的继承者，那一直被当作长女的利奇到底算是什么人？埃尔登家族的白魔法只传长女，赛丽娜既然觉醒了力量，就意味着利奇被认定不是公爵家的骨肉。利奇完全无法接受这个结果，自己分明是在这座庄园里出生，所有人都可以为此作证。可当他上前呼唤母亲时，母亲却像是抓住了唯一的解释，一口咬定是当年接生出了差错。母亲将赛丽娜紧紧搂在怀里，彻底认定利奇是个冒牌货，断定真正的长女当年早已夭折，是下人们偷偷换了别的婴儿顶替。利奇转头向父亲求助，父亲却满脸嫌恶地甩开了他的手。他把最后的希望寄托在老师身上，平日里夸赞他是天才的老师，此刻移开视线，不敢替他说半句话。就在全场人都将他视为异类时，大厅里突然传来严厉的质问。埃尔登家族的真正掌权者利奇的祖父古斯塔夫公爵终于现身了。
古斯塔夫没有丝毫犹豫，当场冷冷宣布宴会取消，下令把利奇直接关押起来。转眼之间，利奇被彻底驱逐出家族，在寒冬的暴风雪中，被公爵家的骑士一路押送到荒郊雪原。骑士随手将一袋口粮扔在地上，嘲弄他该感恩主人放他一条生路。同伴则催促着赶紧离开，提醒森林夜里会有魔兽出没。年幼的孩子被丢在暴雪森林，根本不可能活着走出去。骑士们策马掉头离去，只留下孤立无援的利奇独自倒在冰冷的雪地之中。趴在雪地里的利奇看穿了公爵家的真正意图，他们故意留下一袋口粮，就是想伪造出畏罪潜逃的假象，以此省去处置名门长女的麻烦。远处突然传来魔兽的低吼，利奇抓起掉落的食物，爬起身，他一眼就认出这里的地形，正是埃尔登家族世代看管的黑森林。黑暗中，无数散发紫光的魔兽现身，年幼的利奇只能光着脚拼命逃跑。利奇这才看清，那袋所谓的口粮里面装的原是浸满鲜血的生肉。公爵家故意用血腥味引来魔兽，就是为了彻底置他于死地。在暴风雪中拼命奔跑的利奇，怎么也想不明白，自己明明一直那么努力，拼尽全力想要得到父母的认可与爱。母亲口中当年抱错孩子的说法，根本就是为了抛弃他编造的谎言。他自始至终都是公爵家的骨肉，极度的悲愤与慌乱之中，光着双脚的利奇脚下一绊，整个人重重摔在雪地里。利奇强撑着从雪地里爬起，只要自己能够施展魔法，区区黑森林根本不足为惧。他熟知林中所有魔兽的习性，脑海中有着无数种驱逐法术，可使不出来的魔法理论，在绝境中毫无意义。前世的他除了魔法一无所有，这一世本以为只要有血缘维系，无论如何都能得到父母的爱。残酷的现实击碎了一切，跌跌撞撞逃到悬崖边缘时，冻僵的双脚突然踩空，整个人瞬间向着深渊滑落。从悬崖坠落的利奇摔在崖底，当场失去了意识。循着血腥味追来的魔兽悄然逼近，正准备扑向毫无防备的女孩。伴随着沉稳的脚步声，银发的身影瞬间挡在利奇身前，逼得魔兽警惕停步。来人正是皇太子卢修斯，他俯身将满身是伤的利奇小心抱进了怀中，耳边不再是暴风雪的呼啸，也没有魔兽逼近的喘息，取而代之的是壁炉里柴火燃烧的噼啪声。久违的暖意包裹着全身，甚至热得有些发烫。利奇掀开厚重的被子，打量着四周陌生的奢华房间，摸着头上包扎完好的绷带，他难以置信地确认自己竟然真的在雪夜活了下来。卢修斯端着热汤走进房间，见利奇醒来，顿时松了一口气。利奇小声问起身上的厚被子，卢修斯解释当时他冻得太厉害，只能用这种办法帮他迅速取暖。看着眼前特意熬汤的少年，对方显然不是公爵府派来的追兵，否则任由他在雪地自生自灭即可。放下戒备的利奇张开嘴，喝下了卢修斯递来的热汤，小声称赞味道很好。卢修斯见状欣慰地笑了起来。利奇猛然回过神来，意识到现在绝不能放松戒备。黑森林是埃尔登家族管辖的领地，周围到处都是凶残的魔兽，普通人根本不可能出现在这里。他警惕地追问少年的身份，对方微笑着报出自己的全名：卢修斯·阿卡迪亚。利奇当场愣在原地，这个名字竟然和皇太子完全相同。卢修斯看出了他的疑惑，微笑着直接给出了肯定答复，他就是当朝皇太子本人。利奇完全不敢相信，眼前这个温和的少年就是传闻中手段残暴的皇太子。在帝国的传闻之中，这位讨伐魔兽的最高指挥官，所过之处尸横遍野，甚至被世人称为灾祸王子。可看着眼前温柔照料自己的少年，外面的传闻显然错得离谱。这时卢修斯反问起他的来历，好奇一个年幼的孩子怎么会独自闯入重兵看守的黑森林。卢修斯指出发现女孩的位置位于整片森林极深处，根本不是一个小孩子能独自走到的。利奇紧紧攥住被角，无法回答，脑海中全是自己被公爵家抛弃的景象。见他面露难色，卢修斯温和地询问他的名字。利奇明白，一旦暴露真实身份，自己很可能会被强行送回公爵府，可那个家早已没有了他的容身之处。面对卢修斯的轻声询问，利奇最终开口告诉对方自己的名字叫做利奇，这是他真实名字的昵称，并不算完全说谎。卢修斯温和地接受了这个名字，耐心地向利奇说明当下的处境。这里距离危险的黑森林实在太近，他绝不可能把一个小女孩独自丢在外面。既然利奇现在已经能够走动，卢修斯微笑着做出决定，打算亲自把他护送回公爵里。听到这个安排，利奇吓得瞬间僵在原地。利奇追问卢修斯为什么会这么想，卢修斯微笑着解释，金发绿眼又没有做过粗活，这个年纪出现在黑森林深处，只能是埃尔登家族的利奇小姐。卢修斯以为他的家人此刻正在担心，利奇却低着头冷冷反驳，直言家里人根本不会在意。被家族抛弃的委屈瞬间涌上心头，利奇再也强撑不住，眼泪止不住地落了下来。如果家人真能笑着等自己回家，那该是多幸福的事。看着泣不成声的女孩，卢修斯察觉到情况反常。等利奇再次睡下，卢修斯站在床边陷入沉思。眼前的女孩确实就是利奇埃尔登，在埃尔登家族，长女的地位甚至高于继承人。这样一个尊贵的大小姐，为何会孤身出现在危险的黑森林深处？原本以为对方只是赌气离家出走，如今看来背后的隐情远没那么简单。正当卢修斯犹豫要不要带她同行时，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进门的随从向卢修斯请示关于明天的魔兽讨伐任务，卢修斯交代按原计划进行。
近年来，黑森林的魔兽频繁下山袭击民宅，卢修斯正是为此受命前来率队讨伐。讨伐魔兽本身并不算什么难事，卢修斯随口确认随从是否真的要跟自己一同前往。随从兴奋地表示，想亲眼见识帝国最强者的战斗英姿，自己保证绝不拖后腿。卢修斯点头答应。随从刚提出明早天一亮就出发，卢修斯却出声纠正，说明天要等慢慢吃完早饭再走。早饭时，利奇得知卢修斯要去讨伐魔兽，惊讶地开口求证。卢修斯温和地应了一声，顺手替他擦掉了嘴角的面包屑。意识到自己语气过于随意，利奇连忙红着脸道歉，自责地表示黑森林本由埃尔登家族管辖，如今却要劳烦皇太子亲自跑这一趟。埃尔登家族世代凭借白魔法压制黑森林中滋生魔兽的瘴气，才由此在帝国树立了极高的声望。如今家族不得不向皇室求助，意味着森林的局势早已失控。利奇这才终于想通，为什么父亲当初会那样急切的逼迫自己尽快觉醒白魔法。卢修斯摸了摸利奇的头，夸赞他聪明懂事，觉得他的父母此刻肯定非常担心，带一个小女孩去讨伐魔兽实在太危险。卢修斯站起身，决定让随从先护送利奇回家。听到又要被送回去，利奇低着头轻声坦白，自己根本没有觉醒任何魔法。卢修斯惊讶地停下脚步，利奇接着说出了真相，自己正是因此才被家人抛弃在黑森林。既然被送回公爵府只有死路一条，利奇决定抓住这最后的生机，表明自己无论如何都不能回去。利奇红着眼眶向卢修斯道歉，他走下椅子，深深鞠躬，恳求卢修斯今天能带自己同行，保证绝不会给他添乱，因为自己真的不想死。面对女孩近乎绝望的求生渴望，卢修斯沉默良久，最终还是松口答应了下来。讨伐队伍随即启程进入雪原，卢修斯亲自拉着载有利奇的雪橇走在前方。随从见状，疑惑地上前打听女孩的身份，卢修斯只平静地交代不必多问。随从依然不满地在旁边抱怨，认为带上小女孩去讨伐魔兽只会碍事，而且皇太子亲自拉雪橇更是有失身份。卢修斯头也不回地冷冷对了回去，直言坐雪橇是自己的命令。相比之下，这群跟来的随从才真正碍事。随从顿时被噎得说不出话。利奇悄悄扯了扯卢修斯的衣服，小声问那些侍从平时是不是也这么无礼。卢修斯平静地解释，以往讨伐魔兽从来都是自己独来独往，今天这群人却不知为何非要跟来。利奇难以置信地瞪大了眼睛，堂堂帝国皇太子去对付危险的魔兽，竟然一直都是单枪匹马，这让他再次想起了关于灾祸王子的可怕传闻。利奇回想起从前自己曾向老师请教过，卢修斯为何会被世人称为灾祸王子。老师当时解释，卢修斯觉醒魔法的那一年，其他皇子恰巧全部病死，加上他觉醒的魔法性质极其特殊，在皇后眼里简直就像一场诅咒。如今皇室只剩下2位皇子，除了皇太子卢修斯，就只有皇后亲生且极受宠爱的4皇子。看着独自拉着雪橇的卢修斯，堂堂帝国皇太子亲自讨伐魔兽，简直就像家人在逼他去送死。这让利奇再次想起了自己被公爵家族无情抛弃的经历。利奇忍不住轻声发问，难道卢修斯殿下就不在乎吗？难道就不渴望得到家人的重视与爱意吗？卢修斯平静地摇了摇头，微笑着说，只要自己对家族还有用处，这就足够了。听到这番话，利奇愣在原地，他瞬间读懂了卢修斯的心情，那种渴望对家人有用，哪怕牺牲自我的想法，他比任何人都更感同身受。利奇扬起笑脸，轻声回应，能够派上用场的感觉确实很不错。利奇由衷的羡慕卢修斯能为自己的家族做这么多事，要是自己也能成为有用的人就好了。随着雪橇深入林中，卢修斯察觉到附近有魔兽巢穴，他放下缰绳，拔出佩剑，叮嘱利奇在原地等待。独自走向前方的卢修斯脑海中再次浮现出利奇刚才的疑问，问他天天被派出来讨伐魔兽，难道不困扰吗？其实对卢修斯来说，自己从来都不排斥这样的任务。面对林中扑来的凶狠魔兽，卢修斯挥剑迎击，执行危险的讨伐任务其实并不困扰。他唯一抗拒的只是带人同行，并不是因为他有多喜欢独处，也不是嫌弃同行的人碍手碍脚，他只是太清楚，那些跟着自己来到战场的人，一旦亲眼见识到他的力量，眼神最终都会不可避免的变得充满恐惧与厌恶。转眼间魔兽已被斩杀殆尽，卢修斯手握滴血的长剑，在刺鼻的血腥味中望向了后方等待着的利奇。每当战斗结束，那些曾经同行的人都会用看待怪物般的眼神疏远他。此时趴在雪橇上的利奇正亲眼目睹着眼前发生的一切。卢修斯回过头，本以为会再次看到恐惧的目光，趴在雪橇上的利奇眼里却闪烁着崇拜的光芒，由衷赞叹他实在太厉害了。这完全出乎卢修斯的意料。利奇迅速跳下雪橇，小跑着翻出自己的包裹，他拿着手帕走到卢修斯面前，示意他弯下腰来，提醒他脸上沾到了血迹。卢修斯顺从的单膝蹲下，利奇踮起脚尖，认真替他擦去脸上的血迹，露出了开心的笑容。赶上来的随从递过水囊，卢修斯接过水喝了几口。利奇在旁边好奇询问，战斗是不是已经全部结束了？卢修斯温和地告诉他，巢穴和大部分魔兽都已肃清，这里短时间内应该很安全。利奇转过身，注意到随从们正在身后交头接耳，神情显得有些古怪。还没等他细想，前方的树林中突然传来异响，耀眼的紫光瞬间划破雪原。还没等众人回过神，一条周身燃烧着紫焰的庞大巨蛇猛然从树林深处钻了出来，
随从们吓得失声惊呼，四散想要逃跑。巨蛇张开血盆大口，径直朝着前方的利奇扑杀过去。千钧一发之际，卢修斯迅速冲上前，一把将利奇护在怀中。看着眼前的庞然大物，利奇猛然回想起老师曾经私下透露过的秘密。卢修斯焦急地大喊，让他闭上眼睛。刹那间，狂暴的黑色魔力从他手中迸发，以摧枯拉朽之势轰向巨蛇，瞬间将庞大的魔兽彻底撕碎。这正是卢修斯觉醒的黑魔法，一种象征毁灭与堕落、与欲与魔兽的黑森林同源的禁忌力量，也是人类本不该拥有的魔力。在帝国的传统中，皇室世代传承象征治愈的蓝魔法，而卢修斯拥有的黑魔法却与皇室血脉的力量彻底背道而驰。正是因为觉醒了这种禁忌力量，卢修斯才被世人冠以灾祸之名。巨蛇被消灭后，卢修斯松开怀里的利奇，以为刚才展现的力量吓到了女孩，连忙想要开口道歉。利奇在意的却完全不是这件事，他严肃地质问卢修斯到底有没有正经学过怎么控制魔力。见卢修斯一脸发懵，利奇忍不住连珠炮似的数落起来，直言他刚才完全是在胡乱释放，追问他的老师到底是谁，有没有教过基础的魔法理论和失控原理。在过去的年代，魔法曾是一种未知的力量，失控的魔力极易引发暴走，波及无辜的旁人，魔法师也因此长期遭受世人的迫害。正因如此，先祖利修米亚当年最先着手的就是创立一套控制魔力的方法，避免更多人死于魔力暴走。利奇紧紧抓着卢修斯的衣襟，气愤地大声提醒他的魔力量远超常人，如果不学会控制，会极其危险。在这个魔法普及的时代，竟然没人教卢修斯如何掌控力量。利奇气得用力摇晃起眼前的皇太子，被晃得发懵的卢修斯连声呼唤利奇的名字，身后的随从们更是吓得失声惊叫，慌忙质问女孩到底在对皇太子做什么。听到卢修斯的呼唤，利奇这才猛然愣在原地。卢修斯身上突然黑气翻涌，他痛苦的单膝跪地吐出鲜血，虚弱的让利奇赶快离开。利奇立刻看出卢修斯体内的魔力正在剧烈暴走，他瞬间明白了原因，卢修斯的黑魔法与黑森林瘴气同源，刚才释放魔力引发了共鸣，这才导致他彻底失控，魔力暴走极其凶险。魔法师出行必定会备有抑制剂，随从身上不可能没有携带。利奇猛地转过头，大声命令后方的随从立刻交出抑制剂。随从们不仅没有拿出抑制剂，反而冷笑着拔出佩剑，直言等皇太子魔力失控的这一刻已经等得太久了。眼看随从图穷匕现，暴走中的卢修斯满怀自责，后悔把无辜的利奇卷了进来。卢修斯强忍着剧痛，把手轻轻放在利奇头上，叮嘱他立刻朝身后的森林逃跑。他交代利奇找地方先藏起来，之后顺着雪橇痕迹逃出森林，无论发生什么都绝对不要回头。利奇不愿丢下他离开，提醒卢修斯现在根本无法使用魔法。卢修斯嘴角溢着鲜血，催促他留下来指挥白白送命，用尽全力推了利奇一把，让他立刻快跑。利奇只能强忍着泪水，转身朝雪林深处拼命奔跑。如果留在原地，叛变的随从肯定会连自己一起灭口。可奔跑途中，利奇脑海中猛然闪过一个念头，既然有抑制魔力的药水，那就必然存在着增幅剂。魔力增幅剂对无法完全控魔的人来说是绝对的禁药，唯一的可能就是随从在出发前偷偷给他服下了增幅剂。这群叛徒从一开始就计划好了一切，跟来就是为了趁机刺杀皇太子。仅仅因为卢修斯是庶出身份，利奇猛然刹住脚步，觉得这未免太残忍了。世人都传言皇太子实力超群，常年被派往各地讨伐魔兽，仿佛他是一个无坚不摧的怪物。可回想起卢修斯刚才温柔的神情，利奇才真正明白，卢修斯根本不是什么冷酷的怪物，他只是一个有血有肉会痛苦的普通人。魔力暴走会让全身血液沸腾，身体随时可能彻底撕裂。处于这种状态下的卢修斯根本对付不了那群叛徒，更何况卢修斯是第一个对自己这么温柔的人。利奇咬紧牙关，毫不犹豫地转身朝原路狂奔。哪怕明知自己赶回去派不上用场，明知自己没有觉醒任何魔法，只是一个被公爵家族抛弃的没用之人，他也依然无法对濒死的卢修斯做事。不管，没有魔法绝不能成为逃跑的借口。利奇拼尽全力冲回战场。雪林深处，重伤倒地的卢修斯被叛变的侍从死死按在地上。侍从冷笑着举起手中利剑，声称自己接到的命令就是要他的命。千钧一发之际，利奇的一声怒喝骤然打断了侍从。侍从难以置信地停下动作，转过头去。利奇强忍着恐惧，努力平复呼吸，直面眼前的持剑叛徒。利奇平静地提出要求，想和救过自己的卢修斯做最后道别。侍从听完放声大笑，嘲讽他特意跑回来送死，实在太蠢。利奇在身后悄悄划破了手指，快步走到倒地的卢修斯身边。卢修斯虚弱地质，问他为何还要回来。利奇握住卢修斯的手，微笑着告诉他自己是来救他的，因为他真正的身份正是世间所有魔法的始祖利修米亚。倒在雪地上的卢修斯满脸错愕，利奇将渗着鲜血的手掌紧紧贴在卢修斯的手背上。卢修斯整个人瞬间愣住，身后的侍从不耐烦地拔出佩剑，冷笑着质问两人道别完了没有，随即高举利剑狠狠刺下，打算将两人一同灭口。然而剑锋还未触及目标，侍从的瞳孔骤然收缩，原本动弹不得的卢修斯突然暴起，反手一剑将眼前的叛徒当场斩杀。卢修斯一把甩开倒地的侍从，左手手背上亮起耀眼的光芒，顺势拔出腰间的佩剑，
剩下的叛徒见状惊慌失措，想不通濒死重伤的皇太子为何还能行动，慌忙拔剑试图包围反扑。然而卢修斯展现出的剑术与力量完全形成单方面的绝对碾压，即便面对人数劣势也毫无破绽，转瞬间就将围攻的侍从尽数斩杀，残存的侍从瘫倒在雪地里，惊恐的求饶说自己只是奉命行事，苦苦哀求皇太子听他们解释。卢修斯手握滴血的利剑，眼神冰冷地俯视着求饶的叛徒。卢修斯没有丝毫犹豫，挥剑彻底解决了最后一个叛徒。紧接着一阵脱力感袭来，他单膝跪倒在雪地里，只能用佩剑勉强支撑身体。利奇立刻回过神来，在随身背包里翻找抑制剂，迅速翻找出一瓶药水。他快步上前，扶住摇摇欲坠的卢修斯，小心地把抑制剂喂进他口中。看着喝下药水的卢修斯，利奇关切地询问身体状况。卢修斯缓过气来，低声回应。利奇这才放下心来。卢修斯低头看着身边的女孩，问起刚才发生的事，追问他之前说的30秒实现到底是什么意思。利奇解释，其实没有绝对的实现，只是因为术士是用鲜血绘制的，一旦血迹模糊，法术就会失效。正常情况下本该注入魔力成型，但由于自己天生毫无魔力，危急时刻只能借用鲜血替代媒介。卢修斯听得一脸茫然，疑惑地反问术士究竟是指什么。利奇当场愣住，没想到堂堂帝国皇太子竟然缺乏基础魔法常识。他随手捡起地上的枯枝，在雪地上一边勾勒图案一边讲解。体内魔力原本只是一团无序的原始能量，想要精准调动，就必须给魔力下达清晰的运作指令。这种结构指令被称为术式，绘制出的图形就是魔法阵。刚才在他手背上刻下的，正是一个临时压制魔力的封印术式。利奇继续补充说明，虽然刚才画的匆忙有些粗糙，但只要顺势引导他外泄暴走的魔力，就能直接激活压制回路。话音刚落，利奇突然停下动作，意识到自己有些言多必失。他想起上一世的经历，大人们往往无法接受年幼的孩子比自己懂得多。曾经的养育者就是因为被指出错误，觉得尊严扫地而对他冷眼相待，甚至施加打骂。然而眼前的卢修斯不仅毫无愠色，反而由衷地赞叹他的博学，夸奖他小年纪不仅知识渊博，条理更是清晰透彻。卢修斯随即好奇地追问，这种精密术式是常人都能掌握的学识，还是埃尔登家族代代相传的秘术？利奇连忙掩饰过去，推脱说自己只是平时翻阅的闲书比较多。卢修斯语气温和地感叹，要在这个年纪掌握这么多知识，背后一定付出了难以想象的辛苦。他抬起手轻轻抚摸女孩的头顶，真诚地夸赞利奇一直非常努力。听到努力这2个字，利奇整个人僵在原地。无论是作为曾经的始祖利修米亚，还是转世成为如今的利奇，他永远都在拼尽全力达到别人的期望，但周围的人从始至终只在乎最终结果，只要稍有瑕疵，迎来的便是无尽的苛责与失望。他始终活在必须做到完美的沉重枷锁里，这还是他历经2世以来第一次仅仅因为自己的努力本身而获得认可。利奇忍不住抬手擦拭涌出的眼泪，哽咽着承认自己真的已经拼尽了全力。卢修斯将抽泣的女孩护入怀中，带着她踏上返回驻地的路途。利奇攥着她的衣襟，在宽厚的庇护中感受到了久违的安心与温暖。然而在茫茫雪林的阴影深处，一道披着深色斗篷的神秘身影正冷冷注视着2人离去的背影。与此同时，公爵府邸内传来一阵急促慌乱的脚步声，管家慌张赶来通报最新消息。古斯塔夫听闻后脸色微变，难以置信地确认皇太子竟然亲自登门。管家战战兢兢地汇报细节，皇太子走出黑森林时，身边随行的护卫侍从竟然一个都没有生还。一旁的金发少爷让管家不用大惊小怪，声称他们早就声明过绝不干涉皇室事务，自然没有派人去插手皇太子的围猎。管家擦着冷汗补充了更关键的情报，皇太子走出雪林时，怀里还带着一个来历不明的年幼女孩。听到这个消息，屋内的2人瞬间脸色骤变。古斯塔夫眼神冰冷地质，问身旁的儿子，之前不是明确交代过必须在黑森林里把那个弃子彻底清理干净吗？少爷慌乱地开口辩解，黑森林向来魔兽横行，毫无魔力且身带血迹的利奇绝不可能有任何生还的机会。古斯塔夫神色阴鸷，如果让皇室掌握了公爵家族暗中遗弃迫害血脉的罪证，整个家族都将陷入万劫不复。他厉声下达死令，必须不惜代价查清皇太子带回来的女孩到底是谁。清晨的阳光洒进房间，利奇在舒适的大床上醒来，他换好衣服推开房门，迎面撞见端着热汤的卢修斯。卢修斯微笑着向他道早安，利奇揉着眼睛乖巧回应。2人随后坐在餐桌前吃早餐，利奇这才回想起来，昨天在下山路上自己不知不觉睡熟了。他转头看向身旁的卢修斯，经过一整晚的休息，利奇猛然意识到一件严重的事，从昨天开始，自己竟然一直对皇太子使用评语，如今失去了公爵家的庇护，要是被扣上大不敬的罪名，绝对难逃一死。卢修斯见他一口没吃，关切地询问是否饭菜不合胃口，利奇慌忙改用敬语结巴否认。卢修斯微笑着表示没事就好。看着眼前温柔的卢修斯，利奇十分清楚对方根本不会因为这种小事怪罪自己。利奇低头喝着碗里的热汤，情绪难免有些失落，不知道吃完这顿早餐2人是否就要就此分别。对面的卢修斯突然开口叫住他，利奇连忙应声。卢修斯微笑着表示自己对魔法并不精通，询问利奇能不能多教教他昨天聊到的魔法知识。利奇一时有些发愣，
卢修斯接着询问，昨天讲的那些是否只是基础常识？丽奇想起昨天的托词，只能硬着头皮承认。卢修斯笑着提议，先从基础讲起。丽奇顿时有了转机，只要卢修斯想继续学习魔法，自己就不用与他分开。如果就这么离开，最好的下场也只是被送去孤儿院。既然没有理由留在卢修斯身边，不如亲自制造一个理由。从昨天的情况来看，卢修斯拥有国宝级的庞大魔力，但他现在根本无法控制，对皇太子的人身安全极度危险。丽奇神情认真地叫住卢修斯，一本正经地告诉他，魔法极其高深，绝非一朝一夕能掌握，不仅需要日积月累的刻苦练习，更需要极其优秀的老师指导。他随即自信提议，由自己来担任卢修斯的魔法老师。丽奇毛遂自荐要当老师，卢修斯当场愣住。丽奇满心笃定，这个主意堪称完美，不仅能帮卢修斯掌控魔力，自己的生活安全也全都有了着落，甚至还能顺便拿到丰厚报酬。他立刻开始推销自己，坦白自己虽然毫无魔力，但读遍了公爵家所有的魔法藏书，理论水平绝对是顶尖天才。哪怕面对魔塔之主，自己也毫不逊色。他信誓旦旦向卢修斯保证，只要跟着自己学，绝对不会再让他体内的魔力暴走。丽奇越说越起劲，恨不得把所有好处全道出来。对面的卢修斯看着手舞足蹈的女孩，愣在原地。卢修斯听完没有立刻表态，反而微笑着询问还有什么。丽奇见状，立刻拍着胸脯保证，自己绝对能把他培养成最强魔法师。然而卢修斯只是微笑着轻轻应和。丽奇见对方毫无波澜，顿时有些慌神，连忙慌乱加码，表示还能免费为他定制专属术士，甚至连教学手册都能免费赠送。见卢修斯依然只是点头微笑，丽奇索性豁了出去，连帮忙做饭和打扫房间都提了出来。看着拼命找借口留下的丽奇，卢修斯终于忍不住放声大笑，有种感叹丽奇实在太可爱了。丽奇这才反应过来，自己被卢修斯戏弄了，气鼓鼓的抗议，如果再这样，自己什么都不会教了。卢修斯笑着连连道歉，随口感叹奈可就麻烦了。丽奇正疑惑他为什么这么说，卢修斯忽然收起玩笑的神情，起身在丽奇面前郑重单膝下跪，以全名正式发出邀请，恳请丽奇做自己的魔法老师。丽奇愣在原地，怔怔看着眼前无比认真的皇太子。面对皇太子的郑重邀请，丽奇勉强松了口，表示既然对方这么坚持，自己答应教他也行。卢修斯顺势敲定师生关系，紧接着微笑着提出，老师对学生用敬语未免太生疏，让他以后直接叫自己的名字卢修斯。丽奇下意识就想应承下来，话刚到嘴边，突然反应过来，原本自己是想靠教授魔法，好让他对自己感恩戴德，怎么到头来反而被对方彻底拿捏住了。最终两人敲定了一份限期师徒契约，只要教到卢修斯掌握魔法基础为止，在此期间卢修斯负责保护他，也会帮他向公爵府彻底隐瞒行踪。卢修斯甚至主动开出优厚条件，承诺契约结束后公爵府若是不肯认他，也会亲自为他提供全新的身份地位。丽奇坐在马车里，看着对面的卢修斯，难免有些犯嘀咕，怎么看都是自己占了天大便宜，对方这么做到底有什么图谋？随着马车顺利抵达帝都，这些疑惑瞬间被抛到脑后。卢修斯微笑着扶丽奇走下马车，告诉他眼前这座就是自己的宅邸。丽奇顺着卢修斯手指的方向抬头看去，眼前的景象让他当场惊呆在原地。在回帝都的马车上，丽奇突然想起卢修斯是皇太子，要是两人住在一起，岂不是得直接住进皇城？在得到卢修斯肯定的答复后，丽奇顿时忧心忡忡。皇城里随时都可能碰上皇帝和皇后，在那种地方根本瞒不住自己公爵千金的身份。看着慌张的丽奇，卢修斯轻声安慰她不用担心，虽然确实住在皇城里，但他住的地方其实是一座偏僻的别宫。然而等真正推开大门的那一刻，眼前漆黑一片的景象瞬间让丽奇傻了眼。屋里不仅黑漆漆一片，连个迎接的仆人和生火的壁炉都没有。卢修斯坦白这里平时根本没有仆人。看着四周结满的蜘蛛网，丽奇忍不住吐槽这里简直就是鬼屋。卢修斯笑着点亮了壁灯，虽然华丽的装潢瞬间显露出来，但丽奇立刻反应过来，堂堂皇太子竟然受到这种冷落，分明是被人恶意怠慢了。卢修斯连忙解释，宫里的女仆早晚都会来打理起居，加上自己平时也不常回别宫，觉得这种待遇其实挺正常的。丽奇听完更是当场抓狂，身为皇太子标准怎么能低成这样？卢修斯主动推开房门，让丽奇今晚先睡自己的房间。丽奇看着他无奈地叹了口气，这家伙未免也太好欺负了。到了第二天清晨，眼前的景象让丽奇大跌眼镜，堂堂一国皇太子竟然大清早亲自在厨房里干粗活。不过丽奇转念一想，自己这个曾经的公爵千金，如今也正拿着小刀在旁边帮忙打下手，谁也别笑话谁。卢修斯温和地招呼丽奇，切完食材后直接端给他。丽奇乖巧地应下，顺口询问要不要把面包端上桌。卢修斯表示送面包的人马上就到。话音刚落，门外就突然传来了女仆的通报声。女仆推着餐车送来当天的口粮，卢修斯客气递到了声线，让他把东西放在一旁就好。女仆很快注意到了身旁的丽奇，语气生硬地质问起这孩子的身份。卢修斯微笑着打圆场，表示这是昨天讨伐途中救下的孩子，自己打算暂时照料一段时间，拜托女仆明天开始送两人的伙食。听到还要多准备一人的餐食，女仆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
他不仅没有丝毫恭敬，反而当面冷冰冰的警告卢修斯，别宫若有任何变动，必须提前申请许可，否则只会给仆人们增添麻烦。看着眼前气焰嚣张的女仆，丽奇握着餐刀在旁边满脸震惊，堂堂皇太子竟然被一个女仆踩在头上指手画脚。面对女仆的刁难，卢修斯不仅没有生气，反而微笑着向对方赔不是。这一幕把旁边的丽奇看得目瞪口呆。从卢修斯独自讨伐魔兽和别宫破败的处境来看，丽奇早就料到他不受待见，但最大的问题还是卢修斯自己逆来顺受的性格。既然自己是他的老师，这件事就必须由他亲自出面整顿。女仆推着餐车摆起架子，敷衍地表示不保证能多备一份。丽奇见状，突然开口叫住了女仆。女仆神情轻蔑的斜眼反问，丽奇手握餐刀，笑眯眯的打听他的名字，随后转头询问卢修斯知不知道。卢修斯尴尬的表示自己并不知情，女仆则满不在乎的辩解，下人的名字殿下不知道很正常。丽奇顺着话头继续追问，那不如报上你上司的名字，反正估计卢修斯也同样不知道。女仆不耐烦地质问他到底想说什么。丽奇抬手指了指正在忙碌的卢修斯，冷声反问女仆眼前这人究竟是谁。丽奇眼神瞬间阴沉下来，语气冰冷的逼问他到底叫什么名字。被丽奇的气势当场震慑，女仆冷汗直流，结结巴巴地报出了卢修斯·阿卡迪亚的全名。丽奇握紧手中的餐刀，提醒他既然知道这是全国皆知的皇太子之名。丽奇微笑着晃了晃餐刀，提醒他只要殿下愿意，随时都能砍下他的脑袋。女仆吓得直冒冷汗。丽奇接着指出，他现在还能站在这里放肆，全凭殿下的仁慈宽厚。丽奇把女仆刚才推脱的说辞原封不动地砸了回去，质问这是一个仆人该有的态度吗？不过看在殿下心善的份上，可以再给他最后一次机会。丽奇转头向卢修斯确认，卢修斯愣了一下，连忙配合着点头应和。丽奇笑着向女仆下达要求，从明天开始，必须把客人的餐食也一同备齐。见女仆僵在原地不敢吭声，丽奇眼神瞬间一冷，逼问她为什么不回答。女仆彻底被气势压垮，颤抖着低头答应下来。丽奇这才满意的摆手让女仆退下，被吓坏的女仆连忙仓皇逃出了房间。两人重新坐回餐桌前，卢修斯忍不住轻声询问，刚才那样做是不是有点太凶了？丽奇听完气得直抓狂，大声吐槽卢修斯性格实在太软弱。丽奇直接抬手指向对面的卢修斯，严肃地告诉他，那些下人之所以敢看轻他，很大一部分原因全在他自己的态度。仆人顶撞皇太子本就是大逆不道，全是因为卢修斯平时动不动就主动道歉，才把这群下人的气焰彻底灌了出来。丽奇正色警告他，以后绝对不能随随便便向仆人低头，准备把眼前的局势彻底给他讲个明白。丽奇开门见山地指出，卢修斯身上最大的毛病就是完全没有身为上位者的威严。按照他前世从孤儿爬上爵位的经验，一味软弱退让只会自讨苦吃。看着一脸懵懂的卢修斯，丽奇一边顺口吃下他递来的食物，一边继续严肃地说教。他擦了擦嘴，告诫卢修斯，这世上多的是得寸进尺的人，身为皇太子必须拿出应有的架势，否则只会被所有人看扁。见卢修斯起身走到一旁，丽奇急忙追问他到底有没有在听。卢修斯这才温和地应了一声。卢修斯微笑着摸了摸丽奇的头，夸他认真说教的样子格外可爱。丽奇抓狂地发现，这家伙刚才根本没把话听进去。卢修斯坦言明白他的意思，只是对争权夺利那些事提不起兴趣。紧接着他主动低下头，微笑着请丽奇开始今天的课程。面对卢修斯的一再请求，丽奇只能无奈的妥协，一直忙到深夜，他才精疲力竭的倒在床上睡去。躺在床上的丽奇脑海中回想着卢修斯说的话，他说自己提不起兴趣，无论是对别人还是对他自己。卢修斯看似对谁都很温柔，实际上却对任何事都不在乎，收留自己只是出于同情，顺便在魔法上能派上用场。丽奇清楚自己算不上特别，但想到对方可能完全不在意自己，他还是从床上坐起身来，光着脚走向窗边。丽奇摇了摇头，告诫自己，自己本来也是为了生存才利用卢修斯，两人本就扯平了，如果为此感到受伤，未免太自私。正想着，他突然看见卢修斯正独自站在露台前，听到丽奇轻声呼唤，卢修斯微笑着回过头来。丽奇走上前询问他怎么了，卢修斯解释自己只是出来透透气，顺便关心丽奇是不是失眠了。丽奇试探着追问他是不是在想心事，卢修斯抬手轻轻抚过他的头发，坦言自己脑子里确实在琢磨不少事。当丽奇好奇地追问具体是什么时，卢修斯望向夜空，轻声解释，比如黑森林里发生的那场意外，自己其实一直在想该怎么向他道谢。卢修斯接着解释，自己其实早就想向丽奇道谢，但又担心道谢之后会让他觉得以身涉险是件好事，明知道危险还跑回来，或许自己应该狠狠生一次气才对。卢修斯微笑着转头询问丽奇的看法，丽奇露出苦笑，明白两人之间其实始终隔着一层无形的墙。丽奇顺着话头回应，做错了事确实该生气，但就算挨了骂，那孩子下次多半也还是不会听话，与其这样，收到一句谢谢肯定会更开心，而且这种事哪有直接当面问当事人的。卢修斯听完笑着赞同，虽然时间有些晚了，但他还是看着丽奇真诚地道了谢，谢谢他当初救了自己。
丽奇直接开口询问卢修斯，究竟为什么会有人想要杀他。卢修斯先是推脱自己也不清楚，随后坦言只是有人觉得他碍眼，但他并不打算追究，因为在对方的立场上，这份愤怒本就合情合理。看着卢修斯脸上的微笑，丽奇突然明白过来，卢修斯之所以对什么都不在乎，是因为他早就彻底放弃了。丽奇追问他，难道就任由别人暗杀？卢修斯却语气平静地表示，能挡就挡，要是挡不住，大不了就是一死。见卢修斯如此消极，丽奇直言他根本不欠那些仇人的命。作为老师，他会把卢修斯培养得足够强大，强到能亲自击退所有刺客。丽奇决定要保护好这个男人。卢修斯听完欣慰地笑了笑，轻声感叹自己的老师还真让人安心。画面一转，之前在别宫吃瘪的女仆正恭敬地向面前的皇后陛下汇报情况。皇后听完汇报，摆手让女仆退下，神色阴沉无比。卢修斯竟然又一次活着回来了，不论给他安排多么凶险的任务，这个怪物总能活着脱身。魔力暴走本该是他唯一的致命弱点，为了不让他掌握魔力，皇后不仅禁止他接触任何魔法师，这次还特意派出了顶尖高手按下杀手。可卢修斯依然完好无损，在皇后眼里，那孩子就是个诅咒，要是不尽快除掉他，自己仅剩的小皇子迟早也会遭殃。但眼下还有个最大的疑点，魔力暴走之后，卢修斯到底是怎么毫发无伤活下来的？皇后得知了一个新情报，卢修斯这次从黑森林里竟然带回了一个陌生的女孩。这个突如其来的变数让皇后陷入了沉思。卢修斯准备动身出门，微笑着回头向丽奇道别，丽奇乖巧地挥了挥手，叮嘱他路上小心。可刚迈出2步，卢修斯又停下了脚步，他快步折返回来，半跪在丽奇面前，再次叮嘱他千万别离开公馆，就算有陌生人来敲门，也绝对不能开。面对卢修斯的反复叮嘱，丽奇无奈地表示自己绝不会有事。见卢修斯还在犹豫不决，丽奇大声催促他赶紧出发，毕竟这套道别刚才已经重复了整整3次。目送卢修斯终于走远，丽奇忍不住一阵吐槽，搞得跟要出一趟远门一样。其实卢修斯只是去向皇帝汇报讨伐任务，全程连皇宫的范围都没跨出去。看着卢修斯离开的背影，丽奇实在摸不透这个男人到底是对人漠不关心，还是保护欲强过了头。丽奇站在窗前盘算，卢修斯一年到头大半时间都在外讨伐，估计很快又会被派出去，在那之前自己必须先弄到一个临时身份。然而他并未察觉，窗外的阴影中正有人暗中注视着他。趁着卢修斯不在家，丽奇特意换上一身原意服来到花园，打算帮他清理杂草。等卢修斯回来，看到整洁的花园，肯定会夸奖自己一番。可转念一想，卢修斯临走前才反复叮嘱，让他千万不能离开公馆。丽奇觉得自己只是在别宫的花园里拔草，应该不算违背约定。他蹲下身，一边拔草，一边忍不住再次纳闷：卢修斯贵为皇太子，怎么日常好多事都要亲力亲为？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冰冷的声音，直接念出了他的全名：利奇埃尔登。丽奇惊愕地回过头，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几名黑斗篷人便猛地冲上前，将他按倒在地。对方死死捂住他的嘴，催促着要趁皇太子回来前把人带走。丽奇这才反应过来，眼前这帮人竟然来自埃尔登公爵府。他们粗暴地用绳索反绑住丽奇的双手，又用布条死死封住了他的嘴。面对同伴下手是否太重的担忧，领头的人只是冷漠地表示，她不过是个早就被抛弃的前任小姐。丽奇倒在泥地上拼命挣扎，却只能任由对方将自己强行架走。丽奇拼命反抗咬向抓他的人，对方吃痛之下恼羞成怒地狠狠揪住他的头发，再次将他死死按在地上。他绝不想再回到那个家族。慌乱中，下意识呼唤着卢修斯的名字。黑衣人冲着身后迟迟没动手的同伙大喊，催促对方赶紧过来帮忙按住丽奇。披着黑斗篷的人只是冷冷应了一声，下一秒便猛地飞起一脚，将压在丽奇身上的黑衣人狠狠踹飞。还没等剩下的黑衣人反应过来，诺亚的凌厉重踢已经迎面扫了过来。解决掉刺客后，神秘人快步上前扶起丽奇，动作轻柔地替他解开了身上的绳索。来人关切地询问他有没有受伤。丽奇抬头一看，救下自己的竟然不是卢修斯，而是自己的使魔诺亚。脱险的丽奇眼眶泛红，忍不住委屈地抱怨，让他下次救人动作再快一点。诺亚随手将抓人的刺客捆成一团。丽奇双手抱胸，严肃地质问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诺亚神情平静地表示，主人都不在了，自己留在埃尔登家也没什么意思。丽奇听完立刻反驳，这根本不是他乱跑的借口。诺亚其实是丽奇前世的使魔，原本是一只鸟形魔兽，在丽奇8岁那年在黑森林化成了人形。为了守在丽奇身边，他便一直留在埃尔登公爵府里打杂。丽奇气鼓鼓地质问他，当初自己被扔进黑森林时，他到底在哪？诺亚却漫不经心地拖着下巴回答，当时主厨刚好叫他去跑腿。诺亚接着摊手解释，使魔的力量全都来源于契约主，丽奇如今身上没有魔力，就算自己在场也帮不上什么大忙。比起这个，诺亚坦言自己其实更加震惊，一转眼主人就失踪了，公爵府里甚至传出流言，说丽奇根本不是真正的千金，而是个冒牌货。听到这番话，丽奇死死攥住了自己的裙摆，低下头委屈的轻声反驳，自己分明就是父亲和母亲的亲生骨肉。诺亚提起公爵府里的传闻，据说妹妹觉醒了白魔法，而丽奇假千金的身份被揭穿后，才畏罪潜逃躲了起来。面对丽奇的沉默，诺亚解释自己正是因为摸不清状况，才假装加入抓捕队伍混了进来，想先看清局势再做打算。诺亚
坦言丽奇以前对家族格外执着，自己还以为他一心想回公爵府，难道事实并非如此？丽奇低着头，一时语塞。诺亚向来就不喜欢公爵家的人，正因如此，丽奇过去总在诺亚面前夸下海口，生怕说出实情会让诺亚更加厌恶自己的家族。诺亚看着他直言，现在看来根本回不去了，说是要把人抓回去，刚才那些人的手段却极其粗暴，难道这就是公爵府对待所谓宝贝女儿的态度？诺亚直言，按照刚才那种粗暴的手段，公爵府分明根本不在乎他的死活。丽奇情绪激动的猛然起身，委屈的大声反驳，说他们毕竟是自己真正的家人。面对诺亚错愕的目光，丽奇满含泪水的低下头。他两世为人，最渴望的就是能拥有属于自己的家。他认定眼前的一切肯定只是误会，家人之间本该是温暖的，只要父母查清真相，确认自己才是真正的亲生骨肉。他泪流满面的攥紧双拳，把所有冷遇都归咎到了自己身上，情绪彻底崩溃，认定得不到家人的爱，全都是因为自己天生没有魔力。诺亚正想开口相劝，大门突然被一把推开，卢修斯焦急地冲了进来，大声呼喊着丽奇的名字。看到来人是卢修斯，满脸泪水的丽奇愣在原地，双手还紧紧攥着被弄脏的衣角。目睹丽奇这副委屈的模样，卢修斯的眼神瞬间沉了下来，冰冷的杀气让诺亚不由得后退半步。卢修斯冷冷地开口质问：“是不是眼前这个男人把他弄哭的？”卢修斯周身瞬间爆发出强大的魔力，手按佩剑步步逼近，冷声命令诺亚立刻离丽奇远点。千钧一发之际，丽奇大喊一声，扑进卢修斯怀里，硬生生将他拦了下来。丽奇严肃地教训他，之前明明叮嘱过绝对不能使用魔力。面对丽奇的指责，卢修斯试图辩解，却被丽奇一口回绝，只能委屈地低头对手指道歉。跌坐在地的诺亚被彻底看呆，指着瞬间变脸的卢修斯颤声发问：眼前这个家伙到底是个什么怪物？丽奇拍手打圆场，向卢修斯解释，诺亚只是被他的魔力属性吓到了。卢修斯看着自己的手若有所思，普通人类确实无法拥有黑色魔力。丽奇点头附和，诺亚是诞生自黑森林的魔兽，黑魔法与黑森林的瘴气同源，面对掌控黑魔法的人，对诺亚来说就像生命源头被他人支配，只会感受到本能的恐惧。接着丽奇向诺亚介绍，卢修斯不仅是帝国的皇太子，更是自己的弟子。诺亚听得一脸难以置信，丽奇又转头告诉卢修斯，诺亚其实是自己的随从。地上的诺亚当场认定，这分明就是在睁眼说瞎话。普通人类根本无法驱使魔兽，为了隐瞒两人的契约关系，丽奇决定先对外坚称诺亚是人类。接着丽奇向卢修斯解释，是埃尔登家派人来绑架自己，多亏诺亚及时出手相救。卢修斯这才恍然大悟，难怪刚才看到外面绑着两个人，刚才那两人还企图逃跑，已经被他顺手补上一脚再次踢晕。得知真相的卢修斯主动向诺亚低头道歉，诺亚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卢修斯接着分析眼前的局势，要是把刺客直接交给守卫，公爵府可能会被扣上叛国罪，但埃尔登家的魔法攻势无可替代，皇帝恐怕也很难直接降罪惩处。丽奇无奈地叹了口气，公爵家毕竟肩负着镇守黑森林的重任，眼下看来只能先选择把抓捕者放走。卢修斯提议，既然人已经送上门了，放走前必须先撬开他们的嘴。丽奇听完立刻兴奋起来，跃跃欲试地问能不能直接动手。卢修斯不仅一口答应，还主动问他要不要配一把木剑。看着一唱一和的两人，一旁的诺亚判定这俩人的默契根本不像刚认识几天。两人把抓捕者倒吊在树上，很快就问出了想要的情报，但这也意味着公爵府迟早会确认丽奇在皇太子的庇护下。卢修斯低头询问丽奇，对方迟早会找上门来要人，接下来该如何应对？丽奇却自信地表示，关于这件事自己其实早有计划。第二天，卢修斯带着丽奇外出，当丽奇说出自己的打算时，卢修斯显得有些意外，没想到他选择的去处竟然是魔法塔。丽奇认真的解释，想要尽快拿到立足的正式身份，最快的办法就是在自己擅长的领域证明价值。魔法塔是魔法师的研究机构，所在的魔法城虽然属于帝国管辖，但本质上是一座自治的自由城。魔法塔远离皇室与贵族的势力范围，正好是躲避公爵府追查的最佳地点。公爵府对外宣称假千金畏罪潜逃，为了让这个谎言成立，就必须把被赶走的千金塑造成无能之辈。外界越是觉得丽奇不堪，公爵府获得的同情就越多。可一旦丽奇在魔法塔证明了自己的实力，公爵府编造的谎言就会不攻自破，他们也无法再把她当成任人摆布的弃子。分析完利害关系后，丽奇两眼放光的趴在桌前，兴奋地拜托卢修斯替自己写一封前往魔法塔的推荐信。看着身旁望向窗外的丽奇，卢修斯不由得感叹，他不仅勇敢机敏，在魔法理论上也展现出了惊人的天赋。他也明白，丽奇执意要去魔法塔证明自己，背后其实藏着一份让人心疼的执念。丽奇曾落寞地向他坦白，只要自己在魔法塔展现出价值，甚至帮妹妹完善魔法公式，父母或许就会发现他也是个有用的人。他拼尽全力想要证明自己，不过是天真的以为只要自己能派上用场，父母也许就会真正的爱他。卢修斯深知丽奇期盼的未来绝不会实现，但他不忍心亲手打碎女孩仅存的希望，更何况自己也无法一直陪在她身边。于是
他选择咽下残酷的真相，微笑着将目光移回丽奇身上。丽奇转头询问前往魔法塔的推荐信是否已经办好。卢修斯二话不说直接拿了出来，见他效率这么高，丽奇不由得一阵惊讶。卢修斯微笑着表示，既然决定要去，就绝对不能半途而废。丽奇当时还没完全理解这句话的含义，直到两人真正来到魔法塔门前，大门紧闭的管事神色惊恐地放声大喊，绝不可能放他们进去，因为上面早就下过死命令，绝不能与被称为灾厄的卢修斯扯上半点关系。时间回到稍早之前，魔法塔代理塔主卡雷奥态度强硬，直言塔主公务繁忙，就算是皇太子没有提前预约，也绝不可能破例接见。面对巨客的说辞，卢修斯直接戳破对方的心思，冷笑着反问，就算自己提前递交了推荐信，塔主也根本不会同意见面。卡雷奥被问得哑口无言，卢修斯顺势转换态度，微笑着引出身旁的利奇，表示今天真正需要引荐的是这个孩子。他搬出魔法塔唯才是举的规矩，让卡雷奥无法当场拒绝，只能无奈答应，亲自去替他们向塔主通报一声。卢修斯轻声向利奇道歉，坦白是因为魔法塔厌恶自己，才让引荐变得如此艰难。他接着询问利奇，以前是不是从未接触过魔法塔？利奇有些惊讶，他是怎么看出来的？卢修斯认真分析，以利奇所拥有的庞大魔力，若魔法塔早就知晓，绝不可能对他不管不问。然而利奇并不打算留在原地干等，直接迈开步子，朝着代理塔主离开的方向走去。与其在这里耗费时间，不如假装迷路，直接闯去见塔主。只要能当面谈，主动权就会掌握在自己手中。卢修斯看着他果决的背影，忍不住感叹这孩子的大胆。利奇悄悄摸到门外，立刻听到了卡雷奥的声音。门内的手下正追问卡雷奥是不是根本不打算去向塔主通报。卡雷奥一口咬定绝不会去传话，因为对方可是被称为灾厄的皇太子。门内的卡雷奥还在歇斯底里的咆哮，警告手下绝不能违背皇室的命令，与被称为灾厄的卢修斯扯上任何关系。门外的卢修斯神色落寞，满怀歉意的劝利奇今天先回去，改天再由他自己一个人过来。话音未落，利奇直接一把用力推开了大门，突如其来的闯入让卡雷奥大惊失色，厉声斥责他太过放肆。利奇毫不退缩的大步上前，搬出魔法塔建立的根本原则，直言保护魔法师正是古代魔法诞生的初衷。他坚定地挡在卢修斯身前，质问卡雷奥既然明知卢修斯魔力异常庞大，引导力量持有者学会控制并防止失控，就本该是魔法塔不可推卸的职责与存在意义。利奇步步紧逼质问卡雷奥，难道仅仅因为所谓的灾厄之名以及皇室的一道禁令，魔法塔就能心安理得地背弃自己的职责，放弃魔力持有者吗？卡雷奥被问得哑口无言，身后的卢修斯轻声劝他到此为止，利奇却一口回绝，表示保护弟子本就是身为师傅的责任。这番话让身后的卢修斯愣在原地。利奇转过头继续嘲讽，堂堂魔法圣地什么时候沦落到了甘愿沦为皇室走狗的地步？被戳中痛处的卡雷奥彻底恼羞成怒，咬牙切齿的痛骂利奇放肆，握紧拳头气势汹汹的逼了上来。卢修斯一把扣住卡雷奥的手腕，冷声警告对方，怎么议论自己都无所谓，但要是敢动利奇一根手指，后果自负。卡雷奥强撑着反唇相讥，直言把事情闹成这样，更别想得到塔主的接见。卢修斯微笑着收手，承认这确实是个麻烦。利奇却叫住卢修斯，直言跟这种人废话纯属浪费时间，既然塔主就在最顶层，那直接上去找人就好。话音未落，利奇拔腿就往楼上跑去，急得身后的卢修斯和卡雷奥连忙在大后方大声叫喊阻拦。此时顶层的书堆之中，塔主尤斯卡里尔正用书盖着脸，在沙发上闭目小憩。楼梯处急促的脚步声瞬间打破了这里的平静。利奇一把推开顶层大门，大声通报自己带着皇太子的推荐信前来拜访，可环顾四周，却发现房间里空无一人。随后赶到的卢修斯急忙询问塔主的去向，利奇也一脸疑惑地表示没有看到人影。紧跟其后的卡雷奥气急败坏地冲了上来，厉声命令两人立刻滚出去，咬牙切齿地坚称绝不让皇太子见到塔主。就在卡雷奥大发雷霆之际，一个慵懒的声音突然打断了他，劝卡雷奥对待客人不要如此失礼，既然皇太子与这位小姐亲自登门，就理应好好招待。塔主尤斯卡里尔缓缓起身，微笑着出现在了众人面前。尤斯卡里尔顺着楼梯缓缓走下，毫不留情地数落身旁的卡雷奥。刚才那些话不仅毫无水平，甚至像个开场就会退场的三流反派，低级到让自己都想直接开除他。卡雷奥这才意识到争吵全被塔主听了去。尤斯卡里尔坦言自己听了个大概，相比之下，他反而更欣赏利奇刚才的伶牙俐齿。尤斯卡里尔复述起利奇护犊子的发言，虽然个子矮小的他自称师傅有些滑稽，但他还是决定认真回应利奇刚才关于魔法塔职责的质问。他坦言魔法塔确实没插手皇太子的事，多年来也一直在与皇室暗中较劲，但魔法塔究竟归属于谁，至今还没有定论，绝非利奇口中所谓的皇室走狗。面对塔主从容不迫的回答，利奇愣了片刻，只能老实点头表示认可。利奇瞬间意识到，原来从他们踏入魔法塔的那一刻起，这里发生的所有对话就早已全在塔主的掌握之中。尤斯卡里尔靠在以上切入正题，直言刚才似乎听说眼前的女孩能为魔法塔的发展做出贡献，但他随即毫不留情地指出，利奇身上根本没有半点魔力，而魔法塔绝不可能接纳一个毫无魔力的人。面对塔主的质疑，利奇不仅没有退缩，反而自信地伸出手，笑着反问对方：“确定要把话说得这么绝对吗？”
因为待会儿真正后悔的人只会是塔主自己。尤斯卡利尔看出眼前的小女孩绝不是在虚张声势，便决定给她一个证明自己的机会。他抬手展开魔法阵，当场唤出卷轴与羽毛笔，悬浮在利奇面前。尤斯卡利尔立下规矩，只要利奇能在时限之内将卷轴上的内容成功分解为魔法公式，自己就愿意坐下来听他把话说完。面对塔主当面给出的考验，利奇拿起卷轴，嘴角反而扬起了一抹从容的微笑。旁边的卡雷奥忍不住上前向塔主低声进言，觉得这场考验毫无悬念。他转头劝地上的女孩趁早认输，直言塔主亲自布置的魔法阵在魔法塔里也只有高阶法师才能破解，对一个小女孩来说根本不可能完成。卡雷奥满脸得意，塔主向来厌恶依仗权势登门的人，以往都是靠实战考核无情轰走贵族，这次不过是换成了一道无法解开的难题。然而还没等他得意太久，女孩便停下手中的羽毛笔，从容宣布自己已经解答完毕。卡雷奥猛然愣在原地，女孩满脸笑容地举起卷轴，上面的魔法公式早已推导完成。高阶魔法阵极其晦涩复杂，破解它们向来是魔法塔的核心难题。但卡雷奥不知道的是，魔法阵最初正是为了简化施法而生，而当年创造这一切的人就是利奇自己。卡雷奥强装镇定地将卷轴递给塔主，试图用碰巧蒙对来掩饰尴尬。然而由斯卡利尔仔细审视之后，平静地确认推导不仅完全正确，甚至堪称毫无瑕疵。卡雷奥被这个结果吓得目瞪口呆，卢修斯与利奇则相视一笑，从容地迎上塔主的视线。尤斯卡利尔非但没有动怒，反而忍不住开怀大笑起来，坦然承认是自己看走了眼。尤斯卡利尔愿赌服输，立刻吩咐卡雷奥备茶，将两人客气地请进了接待室。一旁的卡雷奥只能憋屈地认栽。落座之后，尤斯卡利尔为刚才的态度道歉，坦言起初听利奇自称有用，还以为他是打算把卢修斯当成筹码送来。毕竟卢修斯身上的特殊魔力向来是他极度渴望的研究素材，只可惜碍于皇室的牵制以及黑森林守护者埃尔登公爵的存在，无论如何魔法塔今后都无法通过魔法直接插手皇太子的事情。尤斯卡利尔由衷地向利奇道谢，坦言若有他亲自指导卢修斯掌控魔法，或许就能彻底化解未来的危机。利奇欣然答应下来，尤斯卡利尔也十分爽快，当场许诺凭他的本事完全有资格直接破格成为高阶研究员。利奇正为得到认可而高兴，尤斯卡利尔却突然话锋一转，指出当下还有一个难题。面对两人的疑惑，尤斯卡利尔直接道破了他的底细，当面点出他其实是埃尔登家族的大小姐。这句问话瞬间让利奇惊在原地。卡雷奥听到埃尔登的名号大吃一惊，利奇也忍不住追问对方是如何看穿的，毕竟自己从未在社交界正式露面，按理说绝不可能与塔主见过面。尤斯卡利尔微笑着解释，身为塔主自然会关注下一任公爵的情报，不过据他所知，如今正统继承人的位置似乎已经落到了次女身上。这番话戳中了利奇的心事，一旁的卡雷奥更是激动反对，坚决不同意让公爵家的女儿进入魔法塔。其实来魔法塔之前，利奇就有两重顾虑，除了表面上毫无魔力，另一个正是这层公爵千金的敏感身份。见气氛陷入僵局，卢修斯主动开口追问利奇来自公爵家究竟会有什么问题。卡雷奥情绪激动的大声抱怨，直言傲慢的公爵家独占了黑森林，还总是找各种借口拒绝魔法塔的合作请求。尤斯卡利尔出声制止了手下的事态，替卡雷奥的冒犯向两人致歉。可他随即话锋一转，笑眯眯的坦白自己其实也极度讨厌埃尔登家族。突如其来的表态让卢修斯和利奇愣在原地，利奇心虚的对手指，低声承认黑森林作为魔力之源，公爵家确实一直以此为筹码为难魔法塔，只能满怀歉意的低头道歉。看着小女孩委屈的模样，尤斯卡利尔忍不住失笑，连忙温声安慰，表示只是自己刚才恶作剧开过头了。尤斯卡利尔表示出身无法选择，既然他有难言之隐，自己可以装作毫不知情，并按约定赋予他魔法塔的正式职位。顺利通过考核，让利奇欣喜若狂。趁着等待办理手续的空隙，一旁的卢修斯有些出神，脑海中不断回想起利奇方才挺身而出护着自己的模样。见卢修斯若有所思，利奇关切地开口询问。卢修斯回过神来，脸上露出温柔的笑意，坦言只是由衷地为他感到高兴。利奇笑着向卢修斯道谢，表示多亏了他的引荐，自己才能顺利通过。卢修斯却坦言自己其实没帮上什么忙。随后他忍不住转头看向利奇，问出了心底一直以来的疑惑。利奇敏锐察觉到异样，直接追问他到底在想什么。卢修斯无奈笑了笑，不再隐瞒。他提起刚才在楼下大厅，利奇为了他遭受冷落，当场向代理塔主卡雷奥发难。卢修斯温声解释，皇室与魔法塔的契约问题，并不是卡雷奥个人的过错，对方也有身不由己的难处。他劝利奇不必替自己出头，免得因为一时冲动连累了他自己。这番真诚关心让利奇愣在原地。卢修斯宠溺地轻声反问，难道还要自己再重复一遍吗？利奇直言卢修斯的性子太软，果断拒绝了他的提议。他表示卢修斯明明什么错都没有，却平白无故遭人指责，光是看着就让他火大。利奇笑着许下承诺，既然他不擅长发脾气，那以后连同卢修斯的那一份全都由自己替他出头。
女孩纯粹的维护，却勾起卢修斯心底最沉重的梦魇，记忆深处的指责与满地血泊，无时无刻不在将一切归咎于他。卢修斯压下心头的阴霾，轻声向丽奇道谢，伸手揉了揉她的头发。丽奇笑着仰起头，夸赞自己的主人既聪明又温柔。卢修斯看着眼前全心维护自己的女孩，脸上终于露出释怀的笑意。不久之后，雇佣契约敲定，丽奇正式化名丽切特，成为魔法塔的研究员。看着契约上的客座头衔，丽切特有些疑惑。尤斯卡利尔笑着解释，如果直接成为正式研究员，指导皇太子魔法会引来皇室麻烦，客座身份正好可以钻这个空子。他承诺等卢修斯能独当一面，魔法塔随时会为他转正。拿到高阶研究员凭证的丽切特心情格外轻松，任谁也想不到魔法塔的新星会是被公爵家抛弃的长女。在尤斯卡利尔的建议下，丽切特决定趁机参观魔法塔。卢修斯因为身份敏感，留在原地等候。漫步在塔内的丽切特惊讶发现，如今的魔法发展速度超乎想象，许多精妙研究甚至连他都深感意外，让他沉浸其中流连忘返。正当沉醉在知识海洋中时，他猛地回过神来，丽奇拍了拍脸，清醒过来，自己身上还有重要使命，要把卢修斯培养成出色的魔法师。作为师傅，绝不能丢下弟子不管。虽然现在只是客座身份，但也绝不能偷懒懈怠。他快步走回接待室门前，刚准备推门进去，门内传来卢修斯的声音，他正向塔主恳求，希望魔法塔能真正收留丽奇。门外的丽奇听到这番话，不由得一愣。尤斯卡利尔向卢修斯确认，是否要让魔法塔在名义和事实上都彻底成为丽奇的庇护所。卢修斯毫不犹豫地给出肯定答复，他直言丽奇的实力有目共睹，只要留在魔法塔，埃尔登家族就无法再轻易对他下手。卢修斯诚恳询问塔主，只要魔法塔愿意提供庇护，丽奇的安全与生活自然就有了保障。尤斯卡利尔若有所思，坦言自己确实不介意收留他，但他随即探身反问卢修斯，丽奇究竟教了他多少控制魔力的方法？看着卢修斯掌心汇聚的魔力，尤斯卡利尔直言此举无异于自寻死路，劝他好不容易抓住掌控魔力的机会，倒不如直接把丽奇当成工具利用。卢修斯毫不退让的冷声回绝，表示该怎么做轮不到外人指手画脚。尤斯卡利尔不再争辩，抬手轻轻打了个响指，似笑非笑看向门口，提醒门外的那位小姐似乎另有想法。房门瞬间被魔力弹开，在门外偷听的丽奇猝不及防暴露，卢修斯顿时愣在原地。见事情败露，卢修斯急忙想要解释，丽奇顾不上多想，转身头也不回地跑开。卢修斯焦急在身后呼喊，丽奇一路穿过走廊，独自奔下长长的阶梯。他清楚卢修斯性情冷淡温柔，不过是对所有人的伪装，两人名义上的师徒关系，本质上也只是一场各取所需的契约。这一切他比谁都明白，可回想起卢修斯刚才为他争取的庇护，丽奇忍不住红了眼眶，泪水无声滑落下来。卢修斯一路追到楼梯旁，听到身后的呼喊，丽奇停下了脚步。面对想要解释的卢修斯，丽奇红着眼眶转过身，大声指责这一切都是他的错。卢修斯没有辩解，只是低声向他道歉。丽奇满腹委屈的控诉，当初明明约定好，在卢修斯能够独当一面之前，由自己担任他的师傅。他要的是卢修斯的保护，而不是被推给魔法塔庇护，更不是被当成不懂事的小孩，随口敷衍过去的玩笑。卢修斯走下台阶，轻轻拉住丽奇的手，坦然承认确实是自己做错了。卢修斯半跪在丽奇面前，柔声哄着让他看看自己，坦白自己并不是讨厌他，只是觉得自己根本不配得到这份善意。他以为留在魔法塔是帮丽奇实现心愿最快的方式，却忽略了他真正想要的选择，诚恳请求丽奇原谅。丽奇委屈地哭着强调自己可是他的师傅。卢修斯认真点头认同。面对丽奇反复确认他是否真心认错，卢修斯轻声给出肯定答复，丽奇却断定他是个大骗子。拆穿眼前的伪装其实轻而易举，但丽奇明白，真要这么做，卢修斯大概又会露出为难的笑容，用另一个温柔谎言敷衍过去。他抬手推开卢修斯伸过来的手，不再继续追问，只是别过头表示今天就先放过他一次。虽然中途发生了一点小波折，丽奇最终还是以客座魔法研究员的身份顺利拿下了魔法塔的席位。回程的马车上，丽奇看着身旁的卢修斯，回想起他此前展现魔力的模样，陷入了沉思。回到宅邸的餐桌前，两人正准备享用饭菜，诺亚却突然神情严肃地撑住桌面，表示有极其重要的事情要告诉大家。丽奇和卢修斯疑惑地停下了动作。诺亚满脸崩溃地大声质问，明明每天都吃一模一样的饭菜，他们怎么可能完全吃不腻？对吃毫无追求的丽奇和卢修斯觉得味道其实还不错。诺亚忍不住当场抓狂，吐槽两人明明身份尊贵，对伙食居然一点都不挑剔。丽奇顺势反驳，真要讲究身份，诺亚平时对自己和皇太子说话，可从来没讲过规矩。诺亚直接搬出魔兽身份，表示人类的规矩跟自己无关。随后得意地宣布，趁两人外出前往魔法塔，自己已经找女仆交涉要来了额外食材。丽奇听得目瞪口呆，卢修斯却在一旁面露难色，欲言又止地表示事情恐怕没那么容易。诺亚主动安抚两人，解释要来的只是生食材，打算亲自在厨房下厨，至于两人敢不敢吃就是另一回事了。卢修斯听后只是平静地应了一声。丽奇疑惑地追问，为什么刚才要特意强调不用担心？诺亚面色一沉，直接吐出了下毒2个字。
丽奇顿时震惊地瞪大了眼睛。诺亚接着道出实情，如果直接让府里的仆人准备食物，饭菜里极有可能会被动手脚，所以卢修斯一直以来才不得不亲自下厨，甚至连后院的菜园也是因为这个缘故。得知真相的丽奇满脸难以置信，转头轻声向卢修斯求证。面对丽奇的追问，卢修斯原本还想轻描淡写的敷衍过去，但在丽奇严肃的逼问下，他最终无奈的承认，诺亚说的其实基本属实。卢修斯带着歉意表示不该把这些告诉他，丽奇却瞬间面色一沉，当场黑着脸扬言一定要替他报仇。卢修斯连忙劝他先冷静下来。冷静下来的丽奇端起茶杯，当即决定以后就让诺亚来负责做饭。他认真的向卢修斯解释，诺亚虽然平时嘴碎，但关键时刻相当靠谱，而且能一眼分辨出食物里到底有没有毒。面对卢修斯的反问，诺亚直言自己要是真想下毒，原因其实只有两种，要么是丽奇亲自下令，要么是卢修斯威胁到了丽奇的安全。卢修斯听后释然一笑，表示既然是这样，那就完全不用担心。诺亚吐槽他未免有些盲目自信，卢修斯却温和的解释，要是为了保护丽奇，这种下毒的理由他完全能够理解和接受。见他态度如此坦然，诺亚这才点头作罢。看着达成默契的两人，丽奇忍不住鼓起腮帮子，小声抱怨，觉得两人未免也太了解彼此了，这让丽奇感到十分别扭。这句突如其来的埋怨让卢修斯和诺亚当场愣在原地。丽奇委屈地表示，明明是自己先陪在卢修斯身边，诺亚才刚来没多久，凭什么两个人关系这么要好？这实在太不公平了。见丽奇当场吃起醋来，两人手忙脚乱的连声否认，极力撇清彼此其实根本不熟。为了安抚委屈的丽奇，卢修斯主动提出赔罪，询问他下午要不要一起出门散心。到了下午，卢修斯带着丽奇来到服装店挑选衣服。当丽奇换上一身精致的黄色洋装走出来时，可爱的模样让店员们连声惊叹。店员们围绕在换好洋装的丽奇身边，不停赞叹款式十分相配。丽奇这才反应过来，卢修斯刚才说的出门散心，居然是专门带自己来挑衣服。出门前，诺亚执意留在家里，卢修斯则看着丽奇解释，之前他的衣服都只是临时应付，这让自己一直放不下心。但丽奇产生了新的疑惑，这种精致的洋装通常都要提前定制，怎么可能一来店里就有现成做好的？店员趁机推荐了新到的一批高级面料，卢修斯毫不犹豫地当场定下，甚至还主动要求店员顺便为他搭配鞋子。面对丽奇好奇的追问，卢修斯这才温和的坦白，其实早在他刚来到这里时，自己就已经提前着手准备这一切了。卢修斯半跪在丽奇面前，认真帮他挑选着搭配的饰品，觉得无论是蕾丝缎带还是宝石，都非常适合可爱的丽奇。店员们在一旁满脸欣慰，丽奇却被夸得害羞又不知所措。卢修斯完全没察觉，紧接着又指着另一件精致的裙子，询问他能不能再试穿看看。丽奇慌忙叫住卢修斯，表示已经知道这些衣服都很棒，实在没必要全都试穿一遍。卢修斯却无辜地眨了眨眼，解释要试完全部衣服才好挑选配饰。疑惑地反问，女孩子难道不喜欢这样吗？丽奇急忙摆手否认，并不是不喜欢，以往在公爵府里，所有的宠爱与关注都只属于赛琳娜，自己永远是被冷落忽视的那一个，像这样被人全心全意的对待，其实是她一直以来的渴望。丽奇忍不住小声询问，身为男士陪着自己挑选这些，难道不会觉得无聊吗？卢修斯却温柔地微笑着回应，自己完全不觉得无聊，反而感到十分开心。丽奇这才彻底明白过来，自己真正渴望的从来都不是漂亮的洋装或饰品，过去他只是羡慕赛丽娜能独占所有人的喜爱与夸赞。卢修斯抬手轻轻为他整理发饰，真诚地夸奖丽奇穿什么都很好看。这份毫无保留的偏爱让丽奇有些不知所措。卢修斯现在的温柔实在让人难以招架，明明之前还那么坚决地想要送走自己。丽奇看着眼前的卢修斯，只觉得他实在太狡猾了，一会儿想要推开自己，一会儿又毫无保留地给予希望。要是自己真的留在了魔法塔，卢修斯是不是就会独自看着这些裙子？难道他当时就没想过自己其实也会感到寂寞吗？在清单前记录的卢修斯转过身来，温和地询问他还有没有什么想要的。丽奇回过神来，指向了展柜里的一条精致项链。丽奇有些害羞的小声解释，因为这条项链的宝石颜色跟卢修斯的眼睛一模一样。卢修斯微微一怔，随即温和的答应将它买下。夜幕降临，回到宅邸的餐桌上已经摆满了各式各样的丰盛菜肴。诺亚系着围裙，得意地展示成果，引得丽奇两眼放光，连声惊叹。卢修斯也跟着夸赞起来，诺亚更是拍着胸脯保证味道绝对过关。两人刚尝了一口，就被这顿美味彻底征服，忍不住连连赞叹，实在太好吃了。餐桌上，诺亚提醒卢修斯，对其他人最好还是多保留一点警惕。卢修斯却微笑着回应，既然丽奇毫无保留地信任诺亚，那自己自然也会完全相信。这话让一旁的丽奇陷入沉思。饭后两人在水池边洗碗，诺亚忍不住感慨，卢修斯对丽奇未免也太重视了。丽奇却低声反驳，觉得用重视来形容并不准确，因为卢修斯那个人其实根本连自己的安危都不怎么在乎，所以当卢修斯说出全是因为自己信任诺亚，他才会毫不犹豫地放下戒心时，丽奇只觉得他太不爱惜自己，根本无法为这种信任感到高兴。看着一旁满脸不解的诺亚，丽奇嘴硬地表示自己其实并没有什么特别的。诺亚擦着手中的盘子，完全无法理解丽奇的心态，明明现在的处境比
比过去好了太多，他却依然下意识的抗拒，甚至还没彻底放下对公爵一家的期待。诺亚转过头，顺势询问丽奇，接下来到底打算怎么做？诺亚表示自己会遵照契约追随，但他至少想知道丽奇的目标到底是什么。丽奇沉默片刻，平静的开口，表示自己希望能获得公爵一家的认可，堂堂正正的重新回到那个家。诺亚面色一沉，当场质问他，哪怕对方曾试图痛下杀手，难道也要执意回去吗？丽奇低头洗着盘子，有些勉强的替对方辩解，表示那场刺杀还不一定就是公爵家指使的，毕竟同为家人，怎么可能会对自己下死手？看着拼命自我安慰的丽奇，诺亚实在无法理解，仅仅因为顶着家人的名义，为什么就能让他信任到这种地步？诺亚意识到丽奇只是在拼命想要相信家人，他神情严肃地反问丽奇是否还记得自己当初是怎么死的。与此同时，远在埃尔登公爵岭的城堡内，古斯塔夫得知暗杀再次失败，气得当场愤怒拍桌。下属战战兢兢的汇报，派出去的人如今彻底下落不明。古斯塔夫气急败坏的怒斥，总不能无休止的向皇室派遣刺客。黑森林既是帝国的巨大威胁，同时也是魔力资源的宝库。埃尔登家族凭借对这里的管辖，曾拥有足以匹敌皇室的地位，但随着现任家主的魔力日渐衰退，公爵岭的处境正变得岌岌可危。公爵岭如今只能仰仗皇太子的力量来压制黑森林的魔兽，若是抛弃长女的把柄被皇室捏在手里，整个家族都将陷入被动。古斯塔夫愤怒地痛斥丽奇，在他眼中，这个女儿从小就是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怪胎。幼年的丽奇翻看深奥的魔法书，发笑，刚学会说话就敢不知天高地厚地挑出他理论中的漏洞，那双眼睛更是让他打心底里感到厌恶。过去碍于长女的身份，他只能勉为其难地将丽奇抚养长大，直到赛丽娜继承了白魔法，而丽奇被确认并非亲生骨肉。古斯塔夫终于找到了名正言顺的理由，彻底将她清除干净。在古斯塔夫眼中，埃尔登家族的无上荣耀绝不可能属于一个不知来历的小丫头。房门突然被一把推开，赛丽娜欢快地跑了进来。上一秒还满脸阴沉的古斯塔夫，转眼就换上宠溺的笑容，一把将赛丽娜抱进怀里，关切地询问起她的魔法学习进度。赛丽娜顺势靠在父亲怀里撒娇，抱怨魔法老师太爱发脾气，自己一点也不喜欢上课。古斯塔夫听后毫不犹豫地表示会亲自去替女儿出气。看着怀里的赛丽娜，古斯塔夫明白家族传承的白魔法力量正逐年衰退，虽然急切希望赛丽娜尽快掌握魔法，但面对刚起步的女儿，他也只能耐着性子慢慢等待。就在这时，公爵夫人也推门来到了书房，夫人温柔地哄着赛丽娜，答应下课后给她准备美味的蛋糕。赛丽娜一听，立刻开心地跟着侍女回去上课。古斯塔夫严肃地叮嘱夫人，一定要抓紧赛丽娜的教育，家族的未来全系在女儿身上。夫人却觉得不该给孩子太大压力，眼下更重要的是挑选社交礼服。等两人离开后，书房里再次恢复了冷清。古斯塔夫沉着脸向下属下达死命令，只要丽奇一离开帝都，就立刻汇报，这一次必须将她彻底清除干净。行驶的马车里，发呆的丽奇被卢修斯叫回了神。卢修斯坐在对面，再次劝说，希望丽奇重新考虑，趁现在返回府邸还来得及。丽奇却直接点破，这次是奉皇帝的命令去讨伐魔兽，目的的正是黑森林。卢修斯提醒他，在魔力还没完全受控的情况下，黑森林对他来说太危险了。丽奇顺势拿出一份清单，表示由斯卡里尔特意拜托他帮忙收集黑森林的材料，自己既然跟来了，就不会轻易回去。看着窗外的风景，丽奇开心地表示目的地马上就要到了。马车窗外的风景飞速掠过，丽奇看着手中的清单，思绪不由自主地飘回了那天。当时在厨房里洗碗，诺亚突然神情严肃地反问丽奇是否还记得当初自己是怎么死的。诺亚提到传闻中的利修米亚是为了封印黑森林暴走的魔力而牺牲，但他真正想问的是丽奇自己切身经历的真实记忆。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问题，丽奇当场愣在了原地，直到诺亚问出口的那一刻，丽奇才第一次惊觉自己其实根本记不清究竟是怎么死去的。尽管对童年的经历和魔法知识了如指掌，可关于成年后的种种记忆却仿佛被一层厚厚的迷雾彻底笼罩。回到现实中的马车里，丽奇笃定只要魔法知识还在，就不会对眼下的生活产生什么影响。诺亚擦着杯子继续追问，质问丽奇是不是在故意逃避现实，不管是面对公爵一家的偏见，还是对身边的皇太子卢修斯，难道他真以为对方会一直陪在身边？马车里的丽奇其实十分清醒，两人的羁绊只是一份临时契约，期限只到卢修斯彻底掌握魔法为止。他并没有自欺欺人，正因如此，他才拼命想要展现自己的价值，因为一旦失去用处，自己就将变得毫无意义。毕竟从小到大，单纯作为自己而被接纳和喜爱，对丽奇来说实在太难了。既然连名义上的家人都从未爱过他，马车一路前行，在傍晚时分抵达了黑森林北部的罗卡村。卢修斯率先走下马车，村长连忙带着村民战战兢兢地上前迎接。卢修斯向村长致意，随后将丽奇小心地扶下马车。看着从车上下来的娇小女孩，村长一时愣在了原地。丽奇敏锐地注意到，周围的村民纷纷躲进门后和阴影里，充满戒备地暗中打量着他们。村长诚惶诚恐地上前道歉，解释村子刚遭魔兽袭击，实在拿不出像样的招待。卢修斯语气平静地表示无妨，自己早已交代过，不必繁文缛节。
周围的村民却在暗中窃窃私语，惊讶卢修斯居然真的一身前来，甚至私下议论他这次要面对的可是传闻中的天灾。卢修斯对议论充耳不闻，让村长直接在前面带路，并推掉了对方帮忙搬运行李的好意，表示自己拿就行。村长一边领路一边询问用餐安排，卢修斯交代将饭菜直接送到住处即可。这时村长终于忍不住转过头，小心翼翼地打听起利奇的身份。卢修斯明确表示利奇是自己的同伴，并叮嘱把两人的餐食一同送来。村长连忙点头答应，带着两人来到了暂时落脚的山间木屋。屋内壁炉烧得正旺，利奇坐在沙发上越想越气，忍不住向卢修斯大声抱怨起来。明明是皇太子亲自来帮忙解决危机，村民们却态度冷淡，充满戒备，不仅没有像样的欢迎宴，甚至连顿好饭都没准备。正在倒水的卢修斯不仅没生气，反而温和地替村民解释，对方眼下确实没有这种余裕。卢修斯走到利奇面前，一眼看穿他刚才在村长面前其实一直都在替自己打抱不平。他伸手温柔地摸了摸利奇的头，笑着夸他懂事。被当成小孩子的利奇刚想抗议，卢修斯便微笑着向他认真道谢。卢修斯一边倒着热饮一边坦言，其实这种小事根本不需要他亲自出面，村长也只是倒霉被当成了借口。利奇立刻反应过来，皇室是为了将卢修斯赶出皇宫，才故意把这种琐事映射给他。卢修斯笑着承认了这一点。见卢修斯居然还笑得出来，利奇气得大声替他不平。卢修斯端着热饮坐了下来，平静地表示过去自己虽然不在乎，但现在有利奇陪在身边，他是真的彻底无所谓了。卢修斯坦言，虽然一开始反对利奇跟来，但如今只要有他在身边，自己就感到格外轻松开心。利奇听后有些不好意思，但还是嘴硬的大声表示，就算这样，自己也绝不同意他继续忍气吞声。卢修斯微笑着转过话题，关切地询问起利奇的心事，指出他从马车上开始就一直显得心不在焉。利奇捧着杯子低下头，脑海中再次浮现出诺亚之前严肃质问自己的那番话，哪怕对方曾痛下杀手，难道他还要执意相信所谓的家人吗？利奇捧着杯子勉强挤出微笑，试图说服自己家人不可能不管他，甚至想从卢修斯这里寻求认同。然而卢修斯沉默片刻，还是坦白赞同了诺亚的看法。他直接打破了利奇的幻想，表示无论他今后付出多少努力，那些所谓的家人也绝不会珍惜他。